大家好，我是红秀。相信很多在农村生活过的小伙伴们呢，对农村的一草一木都是非常的熟知，即便是闭上眼睛也能说出10几种，一点都不夸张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介绍一种植物，在我们农村普遍而又常见，它的药用价值呢极高，而且呢，在我们生活中的用途也是非常的广泛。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这就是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植物旱莲草。旱莲草呢，可以说是一种草药吧，在我们生活中的用途呢是非常的广泛。你看它的叶子呢像柳叶一样，它的干呢还有叶子都是非常的翠绿。旱莲草呀，它一般是生长在这个河边、水沟旁，还有就是荒地里比较多。看这个呢是旱莲草开的小白花，白色的，特别漂亮。我们看一下它的下边，它这种植物呢，生命力是非常的强，遇土就活。还有一种植物呢，跟这种旱莲草长得非常的相像，就在我的身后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大家看清楚了，这种植物呢，它的名字呢叫水杨柳。水杨柳呢，可以当做一种野菜吃。这个呢是水杨柳，我右手拿的这颗呢是旱莲草。大家看清了吗？它们两个是不是长得非常相像？如果说是不认识它们的朋友呢，很容易把它们给搞混了。旱莲草呀，可以说是在我们农村非常实用的一种草药，比较安全，可以说是家家户户都用得到。你像我们小时候穷的时候我有个头疼脑热咳嗽之类的，我妈妈就是用这个旱莲草煮水给我喝那时候感觉还是挺管用的。不知道大家认不认识这种植物呢？你们那里有没有呢？从头到脚都是宝。大家如果认识的话，可以采摘一些回去，放在家里备用确实用起来比较方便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关注秀剑南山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